好，目前中台玛利亚又有最新的动态，赶紧把气象时间交给主播朱培姿。培姿，请说。 好了，叶涵，各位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又到了我们的气象时间了。不过大家很关注台风玛利亚的最新动态了。其实它已经从强台转变为中台了。最主要的原因呢，是因为这个海温的热含量不高，加上环境不利于它发展，地形的影响也很大，所以就让它的强度从强台变成了中台。不过其实它的方向路径还是没有变的哦。我们从路径预报图可以很明显的看到，它接下来还是会持续的往西北西的方向正在前进当中。不过啊，它接下来的路径呢会继续往马祖之后进到了中国大陆。但是我们看呢，这个路径上面还是看得很明显哦。其实它对于中部以北的台湾地区啊，其实会影响蛮深的。尤其啊，在北部地区很可能会出现了强风豪雨了。这个暴风圈大概在5点的时候登陆了东北角。接下来啊，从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清晨这段时间，将会是玛利亚影响最剧烈的时候了。我们也为大家整理了接下来的雨区到底会下在哪里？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其实今天白天的时候，北部已经出现了间歇性的雨势了。不过中南部地区的天气还算是蛮稳定、蛮高温炎热的。但是今天晚上开始，全台都会有雨，尤其是中部以北的地区，很明显哦，要告诉大家了，这个雨量其实蛮惊人的，很可能会来到300到500毫米之间，要一直到这个明天清晨的时候才会逐渐变少，甚至是呢西南部地区会没有雨，但是在中部以北，观众朋友还是要特别留意，尤其是东北部地区，甚至是沿海，还有中南部的山区，都会有蛮明显的雨势，就提醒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了。另外呢，我们还要来看到是气象局针对了部分地区发布了豪雨跟大雨的特报。豪雨呢要特别留意是北北基，尤其是我们刚刚说到中部以北，就是橘色这个区块的部分，雨势会是蛮惊人的。如果您是住在像是新竹或者是基隆、宜兰的观众朋友，都一定要特别小心留意，像是淹水的问题或是土石流的问题。另外是在嘉义以北跟高屏山区也都会这个气象局发布了大雨特报，所以雨势上面也还算是蛮惊人的。就提醒您尽量不要外出，就留在家里会比较安全了。继续我们也为您整理了这个各地风力的状况，我们来看一下哦。其实这个风也是不容小觑了，像是在基隆最大风可能是11到12级，在台北也有10到11的强阵风，还有是在新北市也是有11到12级的强阵风，甚至接下来马祖地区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段时间，这个风力很可能也会到10级以上，就提醒观众朋友一定要特别留意，尤其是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尽量都留在家里，然后密切锁定台风的最新动态了。